铁道部之前为何会拥有极高的权限？高度集中的铁路模式和军队有何关系？为何如今一定要取消重组？其实从理论上说，铁路也属于交通运输的一部分，但之前国家在设立交通部的基础上，却一定要单独设立铁道部，甚至对新中国来说，铁道部的资历比交通部还老。这主要是因为铁路在国防和工业化建设上的支柱性作用，而铁道部的前身最早可追溯到1948年底，全国还未解放时，中央军委就高瞻远瞩，着手组建的军委铁道部。铁道部之前究竟有何重大作用？从最初为保障解放全中国，更好地进行兵力调集和军事物资运输而设立铁道部，到新中国成立之后全面展开工业化建设，铁路一直是我国当时最重要的大宗货运运输途径。虽然在1950年，当时全国的铁路营业里程也只有 2.18 万公里，却承担了全国 85% 的木材和 80% 的石油，以及 60% 的煤炭运输任务，特别是在必要时刻还要承担军事运输任务，并为了一直保持这一能力，更好地协调军事运输任务，才会在铁路部门设立保留军代表一职，从而进一步促成了铁道部高度集中化的政权管理模式。作用巨大的铁道部为何最终被裁撤？我国进入改革开放后新的发展阶段时，铁路建设运营尽管依旧重要，但相对僵化的制度使得铁路建设发展的活力降低。为此，1998年铁道部便开始着手政企分离，逐步走向市场化转型运营的新路，也让中国铁路实现了跨越式的战略发展。如今总里程达到了16万公里，其中高铁里程都达到了 4.5 万公里，更是成就了世界级的名片。